曹大爷有两个孩子，一儿一女。俗话说有儿有女便是好，曹大爷还是特别开心幸福的。大女儿叫曹蕊，小时候就是个善良可爱的小姑娘，长大后更是一个眉目清秀、清纯可人的小美女。不过小蕊一直都是在农村生活，所以农民那般勤劳耐苦的精神小蕊也是全部都有的。不过随着时间的增长，小蕊也到了嫁人的年龄，曹大爷就找了亲朋好友来为小蕊找个好人家。虽然小蕊嫁的也是普通家庭，但为人厚实朴实，小蕊也没有反对，就这样小蕊就嫁了过去。过了两年时间，小蕊生了个儿子，但是为了生活过得更好，只有把孩子交给公婆照顾。小蕊两口也就在外地打工，一年也回不到家里几次，但每次回来她都要回娘家看看父母，给他们买一点礼品供尽孝心。曹大爷的另一个儿子叫曹德善，这个名字就希望儿子能够有德有善。不过儿子大了，也出去打工，谈了个女朋友，可能应了那句话，有了老婆忘了娘。可能因为城里媳妇看不起农村，说话方式也有着偏颇，两年来就回家两趟，也没有给家里一分钱。曹大爷在工厂上班，谁想工厂体验的时候查出来患有肠癌，曹大爷一直也都没有告诉两个孩子，怕麻烦两个孩子。后来曹大爷的同事告诉了小蕊，大女儿就立刻从外地赶了回来。小蕊通知了德善，破天荒的她回来了，但是回来之后说的第一句话就是，你工作这么多年肯定还有不少的存款，反正你人也快要走了，就给我吧。曹大爷眼睛闭着一句话也没说，却不知心里该有多寒啊。后来德善见没有钱，就回他的城里了。曹大爷临时前打了个电话给儿子，等我死了你把你妈的照片拿去，我不要紧，你妈活着的时候就说想看看孙子，我希望你能满足她临走的愿望。然后电话就挂了，又跟女儿说，如果你弟弟不愿回来，你就把你妈妈的照片拿回去，逢年过节替我擦擦。女儿含着泪一直点头答应。曹大爷的后事料理完，也没见德善回来，小蕊就把母亲跟父亲的照片带了回去。整理的时候却发现有张银行卡，还有一封信，我干了一辈子的工，只有20万存款，照片我生前也交代了，谁带走就是谁的，密码就在银行卡反面。此时小蕊才恍然大悟，为何父亲在临终前还要遗嘱照片，心想这都是父亲安排好的，留给我的遗产。